你敢信吗？你每天用的那瓶漱口水，本以为能杀菌清新口气，其实却在悄悄伤害你的口腔健康。而一杯家家户户都常备的盐水，成本连1块钱都不到，竟然是台北一位资深耳鼻喉科医生守护家人健康30多年的秘诀，一个颠覆你认知的健康秘密。今天就要告诉你，别急着划开，先问问你有没有遇到这些困扰。喉咙老感觉卡着东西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，经常发炎，好像喉咙里藏着个小怪兽。或者你和家人被鼻炎折磨多年，一变天就犯，一吹冷风鼻子就堵，晚上辗转难眠，白天还昏昏沉沉提不起劲。还有更尴尬的，明明刷牙刷得挺认真，张嘴还是有异味，跟孩子说话都觉得不好意思，更别提打呼噜震天响，自己睡不好，还影响身边人的休息。为了治这些毛病，我们跑了多少医院，吃了多少药，那些五颜六色的药丸，吃时管用，一停又犯。我们还试过各种名贵漱口水，薄荷的、草本的、强力杀菌的，广告吹得天花乱坠，结果辣得不行，效果呢？问题依旧没什么改变，花的钱算下来，恐怕够买辆车了。难道我们就只能忍受这些小病小痛吗？告诉你，完全不用，因为台北有位耳鼻喉科医生，被大家亲切叫林妈妈。林美玲医生从业30多年，见过无数患者。她说，最有效的方法其实就在我们家厨房里。她甚至把盐水漱口的方法写成小纸条送给病人，特别是那些家境一般、病情反复的老人。而今天她愿意公开的，就是她坚持30年、亲测有效，帮无数人缓解病痛的简单天然、效果却非常惊人的盐水漱口法。别急，开始前，如果你关注健康，记得点个关注开提醒，我们会继续揭露你该知道的秘密，也想知道你愿不愿意跟我一起改善健康。如果你看了有共鸣，留言区打1，没有的话打0。如果你也有类似困扰，欢迎留言，我会尽力回复你的问题。好了，马上进入正题，这个可能彻底改变你健康观念的重要发现。先讲讲林妈妈的方法之前，我们得先搞明白一个关键问题，我们的喉咙到底怎么了？你知道吗？我们的口腔和喉咙其实一直处在硝烟弥漫的战场，这里温暖湿润，还有吃剩的各种残渣，简直是细菌病毒的天堂，5星级的度假村。成千上万细菌在这里安家，有些无害，但有些极讨厌。当身体强壮、休息好时，好菌就像守护菌，压制坏菌，保持健康的平衡。但问题来了，一旦熬夜、压力大、爱吃甜食或杂物，平衡立刻崩盘，坏菌像开了挂一样疯狂繁殖，局面失控。这些家伙会释放一堆刺激性物质和酸性垃圾，直接攻击喉咙的黏膜，搞得红肿发炎、喉咙痛、牙龈肿，很多时候就是他们腐蚀牙齿闹出来的，还把食物残渣搞得臭气冲天，最终就成了我们经常说的口臭，就是这么来的。别忘了，鼻子和嘴是相通的，那些细菌还会顺着通道钻进鼻腔，继续搞破坏，让本来就不舒服的鼻炎雪上加霜。你听懂了吗？喉咙不舒服，鼻子老发炎，嘴巴臭，说到底就是那帮失控的细菌军团在闹事。你可能会说，我每天都用漱口水杀菌啊，广告还说99.9%的细菌都能灭掉呢。朋友们，这正是我们要打破的第一个误区，你家那瓶漱口水很可能在偷偷坑你。为啥我敢这么说？林阿姨的一句话点破了漱口水的3大原罪。第一，酒精太猛，等于请狼入室。很多号称超强杀菌的漱口水，为了让人有那种凉凉的刺激感，拼命加酒精。这酒精一多，就疯狂刺激我们口腔娇嫩的黏膜，时间一长，嘴巴干巴巴，发紧发涩，甚至还可能导致黏膜萎缩，口腔病风险直线飙升。这哪是在护口，简直就是在伤口。第二，化学杀菌剂，杀敌1000，自伤800。现在很多漱口水里面的杀菌成分，就像往嘴巴里扔了一颗炸弹，来个无差别轰炸。是啊，
细菌是杀了，但那些本来在帮我们守护健康的好菌也全被灭了。这些原本是我们嘴巴里的小卫士，一下子被清空，结果口腔里的菌群一乱，刚停用漱口水，坏菌就卷土重来，速度还特别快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觉得漱口水用一阵就没效，反而反复发作。第三个问题，表面功夫，治标不治本。这种化学漱口水只是在掩盖问题，比如靠那点薄荷味遮住口臭，但根子上的细菌和环境啥也没变，你越用越离不开，反而让嘴巴的自我修复功能慢慢罢工。听到这里，是不是有点背后发凉？我们花了钱，结果买回来的是隐形健康杀手。那有没有什么办法能精准消灭坏菌，但又不伤一丝好菌，还能从根本改善我们的口腔环境？当然有，答案就是那一杯最不起眼但超厉害的温盐水。为啥它这么牛？其实背后藏着两个简单但厉害的科学原理。第一个原理叫高渗脱水原理，听起来有点复杂，其实就像咱们腌咸菜、腌肉的原理。你看，黄瓜撒盐后是不是出水变软？细菌也是一个道理，细菌也会被腌干。盐水漱口就像天然腌制，因为我们调好的盐水比细菌体内水分浓，一接触，细菌体内的水分就像被抽水机一样往外跑，细菌一下脱水就干瘪，失去活力，直接被干掉。这才是最温和、最聪明、最靠谱的天然杀菌利器。它只干细菌，对咱们的口腔好细胞几乎没影响，真正实现精准打击。不像那些化学漱口水，一股脑搞无差别攻击，它就是大自然送给我们的靶向武器。第二个原理就是天然的抗炎消肿法。你嗓子发炎的时候，是不是又肿又痛，还像有火在烧？其实这是咽喉的黏膜被泡胀起来了，发炎时组织液大量聚集，让喉咙肿胀，卡得慌。这时候温盐水就是最省钱又有效的排水剂，它的浓度刚刚好，能帮你把多余的组织液赶出喉咙，消肿也更快，连痛感也能缓一缓，就像崴脚时用热盐水泡，肿痛也能缓下来。温热盐水还可以促进局部血液循环，把发炎的垃圾代谢出去，让喉咙恢复得更快更稳。它就像个温柔又厉害的清洁小能手，帮你的喉咙来次大扫除。说到这，我想起林医生跟我讲过一个亲身经历的故事，是他自己身边真实发生的。是他隔壁的王大爷，70多岁了，毛病一大堆，慢性咽炎和鼻炎，困扰了他将近20年。每天一醒来，嗓子就像塞了团棉花，咳得特别凶。晚上鼻子一堵，整夜只能张嘴呼吸，打呼噜震天响。老婆都搬去隔壁睡了，他说自己半辈子都在擤鼻涕找纸巾，为了治病，什么中药西药都用遍了，喷剂、洗鼻壶买了一堆，花了不少钱，罪也没少受，可就是治不好，最后几乎都认命了，觉得这就是他的命。有次社区活动，王大爷遇见林医生，一股脑说了自己的苦。林医生听完没有开药，只笑着说，王大爷，我教你个不花钱的招，你信我，照我说的去试试看。他一字一句把温盐水漱口和冲鼻的方法教得清清楚楚。王大爷起初还有点怀疑，心里打鼓，吃药都没效，几口盐水能有多大用？但林医生语气那么肯定，反正也不花钱，就试试吧。于是他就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态度试了，结果还真有点神了。第1周感觉不明显，但他想反正也没副作用，就接着做。到第3周，早起喉咙的痰明显少了，而且没那么粘稠了，也更好清出来。坚持2个月后，王妈高兴地说，你晚上打呼噜小多了，鼻子也顺了不少。到了第3个月，连王大爷自己都惊呆了，简直不敢相信早上起床喉咙特别清爽，几十年来第一次呼吸这么畅快。虽然鼻炎还没根除，但发作次数大大减少，以前换季就犯病，那年秋天居然啥事没有。现在他见人就说，林医生教的盐水比什么药都灵，不仅救了我的嗓子和鼻子，还救了我的睡眠和夫妻关系。你看，这么简单的方法，
只要坚持正确使用，就能看到翻天覆地的改变。听到这，是不是你也想立马试试看？别急，好方法也要搭配好习惯。告诉你，很多人也试了盐水漱口，为什么没用？就是他们犯了接下来我要说的3个大忌。林医生常说，细节才是成败关键。下面这黄金3法则一定记牢，做对了效果翻倍。第一要点，盐水的浓度一定要掌握准，这一步至关重要，但也是大家最容易搞错的地方。很多人以为盐多点杀菌力更强，实际上刚好相反。林妈妈医生特别提醒，盐水太咸不但不杀菌，还可能灼伤口腔和喉咙。太咸的盐水像炸弹，刺激性太大，嘴干喉咙痛，还可能发炎。它还会带走嘴里的水分，结果嘴巴干、舌头破、喉咙痛，真是白折腾。就像炒菜放盐，要咸淡适中才好吃，才不会抢了食材的风头。盐放得刚好，才能把鲜味提出来。漱口水也是一样，比例调对了，既能清洁口腔，又不刺激，效果好还不伤身。那到底该怎么配才最稳妥？牢记150毫升温水加1/4小勺盐，那1/4到底是多少呢？大概就是喝汤那种小勺子装1/4，约1.5克左右。150毫升水，大概1杯普通玻璃杯那么多。这个配比的盐水浓度接近人体体液，既温和又不刺激，用来漱口刚刚好，清洁力满分。这里特别提醒一下高血压朋友，这种方法你能不能用？林妈妈医生特别说，可以用，放心用，但重点是，一定记得漱完口要吐干净，千万别咽。我们只是拿它洗口腔喉咙，不是用来喝的。如果你还是有顾虑，也可以换成超市买的低钠盐，那就更放心啦。水温方面，建议大约40度左右，用手背摸着温温的，不烫手最合适。不烫手的温度，盐容易融化，清洁效果也会更好。那该用哪种盐？林妈妈说，别纠结，厨房里的食盐、海盐、精盐都行，哪种方便用哪种，关键是配比要对，是不是超简单？第2个黄金法则，时间选对，效果加倍。比例调好了，还得看你啥时候用，用对时间点，清洁效果才能发挥最大。林妈妈医生推荐的是1天3次，第一遍是早上刚醒来，一整晚没水没刷牙，嘴巴细菌多得像发酵池，满口细菌在狂欢。早上刷完牙，再用温盐水来个深层清洁，正合适，把夜班细菌一扫而空，神清气爽迎接新一天。第2遍是午饭或晚饭后30分钟左右，记住一定要等半小时，因为吃完饭口腔偏酸，唾液正在努力分解和中和食物，要让唾液这个先遣兵先作战，等它干点活，30分钟后再让盐水主力部队出场，2次清洁更彻底，既能去饭后残留，又能调节口腔环境。第3次是在临睡前，这一步千万别省略，睡前漱口，相当于给口腔和喉咙盖上一层夜间防护罩，能有效抑制夜间细菌滋生，一夜守护口腔健康。你隔天醒来就会发现口气轻了不少，喉咙也舒服，整个人都感觉神清气爽。第3个黄金原则，方法要对，效果才到位。工具准备齐了，时机也正好，关键就看你怎么下手了。ChatGPT 说，做法不对，盐水只是嘴里转一圈，等于白漱，效果微乎其微。林妈妈亲授的详细教学现在开始。第1步，清理喉咙，先含一小口温热盐水，抬头看天花板，角度要拉平，嘴微微张开，喉咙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，记得一定要有声音，因为有声音，震动才会把盐水带进深处，清清爽爽地洗净你嗓子里的犄角旮旯，特别是我们说的小舌头那片区域，你细细体会，那股温热的水流，像在帮你轻揉喉咙，感觉就像喉咙在做 SPA 一样惬意。这个步骤最少坚持30秒，然后再把水吐掉。如果嗓子特别不舒服，可以重复操作2到3次。接着第2步，清洁牙口，
再含一口盐水，这次不用仰头了，闭上嘴，用舌头和两边脸颊一起发力，搅动盐水，像海浪翻涌一样，一定要用劲搅，把牙缝、牙龈的死角都冲个遍，口腔每个角落都别漏掉，这一招也要坚持半分钟，然后吐掉。特别提醒，鼻炎新人的福利来了，像王伯伯这种老是鼻塞打喷嚏的，剩下的盐水别浪费，可以拿来清洗鼻子，可以买个洗鼻神器，也可以直接用手捧水，从一边鼻孔轻轻吸进去，让它从另一边鼻孔或嘴巴流出来，注意动作一定轻柔，别太猛，这样能把鼻腔里的灰尘、过敏源统统带出来，鼻子立刻通气，呼吸顺畅。好了，黄金比例、黄金时机、黄金操作你都掌握了吧？你说说，这招是不是太绝了？学会这3招，你已经吊打大多数人了，妥妥的成为盐水大神、新手级达人。不过别急，林妈妈的独家干货还在后面。接下来她要教你怎么加料生配方，让盐水秒变高级健康水，效果直接翻倍。如果你前面基础版已经掌握，那恭喜你，你已经拿到通往健康的大门钥匙。但如果你还想进一步加码，更对症下药，那下面这几招就是林妈妈珍藏的独门秘籍。她要教你往盐水里加3种厨房常见的秘密加分项，让它立马变身不同功效的养生好物。第一个神秘武器，加点生姜汁，嗓子痛，它最顶用。你是不是也常觉得喉咙干、发痒？说几句话就沙哑，老师、销售都懂，一多讲话，嗓子像着火，干得冒烟。这时候滴几滴现榨生姜汁进温盐水里，立马见效。为啥是姜汁？因为姜汁里有个厉害成分，姜辣素，天然抗炎高手。科学已经证明，姜辣素是天然的强效消炎止痛剂，它的效果有时候甚至不比药房里的西药差。你一漱口，立马感觉嗓子被一层温热包围，就像裹着电热毯一样，暖暖的，特别舒服。那股火辣辣的感觉，一下子就把疼和炎症赶走了。那一股热辣的冲劲直冲发炎处，去寒、消炎、缓痛，效果又快又猛。怎么做？操作起来特别省事。准备1小块新鲜生姜，用工具压一压，把姜汁挤出来，滴进一杯大约150毫升的温水中，搅匀就可以用了。这个土方法对突发的喉咙痛、声音沙哑，效果堪比急救包。我还记得林医生讲过一个真实案例，说的是一位姓李的中学老师，老被慢性咽炎困扰，一到开学季或考试周，讲多几句话嗓子就不行了，嗓子干哑的发不出声，特别难受。林医生就建议他试试看生姜温水漱口法。李老师坚持用了1星期，喉咙明显轻松多了，原来说几句就沙哑，现在能连讲1节课。他还开玩笑说，这杯生姜水就是我的护嗓宝贝，比含片还管用。第二个神器，加点小苏打，打造抗蛀抗臭的口腔防火墙。你是不是也爱吃甜食、喝咖啡、喝茶，经常觉得嘴巴酸酸的，呼出来还有点尴尬的味道？这时候就在温水里加1小撮食用小苏打就对了。为啥偏偏选小苏打？因为我们爱吃的甜点、精致面食都会被口腔细菌分解，而分解过程中会产生很多酸性物质，这些酸会慢慢腐蚀牙齿外层的釉质，久而久之容易蛀牙。同时，这些产酸细菌也是口臭的罪魁祸首。小苏打的学名叫碳酸氢钠，是一种弱碱性物质。当碱性的苏打遇上酸性口腔环境，就立刻发生中和反应。它就像一道防酸盾牌，能快速把口腔的酸性调回来，让环境变得不适合细菌生长。酸性没了，蛀牙的风险自然就低了，细菌活不了，口臭问题也能从源头上解决。用法非常简单，温水里撒1小撮小苏打，搅拌均匀，大概就是2根手指捏1小撮就够了，搅匀后就可以漱口了。特别适合在吃完甜食或喝酸性饮料之后用。不过林医生提醒，小苏打清洁力强，不建议天天用，
1周2-3次就够了，这样就能帮你给牙齿和口腔建起一道结实的保护墙。第3个秘密武器，蜂胶，这可是真正的免疫金盾。如果你属于体质偏弱，一到换季就容易感冒，或者想帮身体加上一层强力保护罩，林医生的独门小窍门就是往温水里滴2-3滴蜂胶精华液。那蜂胶究竟是啥玩意儿？它被叫做天然抗生素，还有紫色黄金的美誉，其实是蜜蜂为了保护蜂巢、抵抗细菌侵袭，分泌出来的一种厉害物质。科学家发现，蜂胶里头含有一种叫类黄酮的活性成分，它的抗菌抗病毒能力非常强大。更牛的是，它不仅能杀菌，还能帮你增强身体抵抗力。蜂胶能激活免疫细胞，提升你的防护能力，就好像给身体披上了一件闪闪发光的金色盔甲。你用加了蜂胶的水漱口时，它的有效成分会直接作用到口腔和咽喉的黏膜上。ChatGPT 说，这正是病毒和细菌试图入侵身体的第一道关卡。蜂胶能直接抑制这些坏家伙，还会在黏膜上筑起一道保护墙，同时还能唤醒全身免疫系统，从里到外增强你的防御力。这招特别适合流感高发期，或者去医院、车站这些人多的地方用，帮你和家人搭建起一张坚实的保护网。生姜汁、小苏打、蜂胶，这3款健康法宝你会用了吗？它们就像盐水的黄金拍档，能根据你的身体状况灵活搭配，精准对症，帮你解决实际的健康问题。今天我们一起揭开了林妈妈医生30年来守护家人健康的小秘密，从一杯看似普通的盐水背后的科学，到正确用法让效果翻倍，再到3种加料配方的全方位升级。我发现，想要保持身体健康，根本不需要频繁吃药打针。很多时候，最有效的方法其实藏在最简单、最天然、最日常的东西里。你想想，一瓶好点的漱口水动辄上百，看个牙还得排长队挂号、买药、复诊、检查，哪一样不费钱？但这个方法算下来，一年成本可能连一杯奶茶的钱都不到。它帮你省下的是数不清的药费和看病的时间。有心算账的人都懂，这才是最划算的健康投资。林妈妈医生常说，最好的医生就是自己，最靠谱的药就是养成好习惯，坚持每天用盐水漱口这个小动作，不只是一个方法，更是一种生活态度，是你用心照顾自己的表现。它告诉我们，健康不是别人给的，而是靠我们一点一滴积累的。一分耕耘，一分收获，别犹豫了，赶紧走进厨房，亲自为自己和家人调一杯满满爱心的健康神水。记住，坚持这件小事，就是打开健康长寿大门的钥匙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一起举起这杯盐水保健饮，为未来干杯。祝你嗓子清爽，呼吸顺畅，牙齿健康，口气清新，每天都好心情。愿你健康长寿，笑容灿烂到100岁。